这里是一座戒备极其森严的监狱，里面关押着一只恐怖的非人生物。国家集结了全部兵力对付它，却全部失败。它比范马永次郎可怕100倍，飞行能力高达20马赫，能在大气层外活动，还精通各国语言。如果不是他愿意，世界上没有任何地方能关得住他。就在前几天，他刚刚炸飞了月球，而且扬言要毁灭地球。面对这种超乎人类常识的怪物，国防部根本毫无办法，只能按照他的要求找来防卫部的精英乌奸。怪物表示自己会在明年3月毁灭地球，在实现到来的1年之内，他既不会逃也不会躲，他们可以用尽各种办法杀他，唯一的条件就是要他去门丘学园3年级一班当老师。国防部根本无法违抗，协议从现在起生效。话音刚落，怪物面前的陨石玻璃轰然碎裂，乌奸迅速拔枪连开数枪，无一命中。最后一颗滚烫的子弹被怪物轻松捏在手里，下一秒乌奸的枪管整齐断裂，乌奸不死心地掏出匕首，然而怪物的速度快得根本跟不上，乌奸反手掀翻对方最爱的马卡龙，趁怪物愣神之时快速冲上前，对着胸口就是一刀。然而这一刀只刺在了怪物放在胸口的书上，但即使刺中了，这种程度的攻击也不能对他造成任何伤害，匕首碰到他身体的时候就会融化。乌奸明白自己是杀不了这个怪物的，于是就此和怪物达成协议，3年一班，班上所有学生都严阵以待。随着一声降落的巨响，神秘的物体正缓缓朝着教室移动，所有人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。章鱼触手怪走进班级的瞬间，值日生大喊起立，瞬间所有学生掏出机关枪对准他们的班主任。随着一声敬礼，密集的子弹如暴雨一般打向讲台上的怪物。助手老师一边游刃有余地躲避枪林弹雨，一边点名完毕，一弹未中。而眼前的这一幕是每个学生每天上课前的必修，但是从未有人成功打中过能以超音速移动的老师。有些学生不禁吐槽，老师会不会是中枪之后强忍着，毕竟他们手里只是普通的 BB 弹，不是真的火药。老师拿过枪支对着自己的触手开了一枪，触手就像豆腐一样被打得稀碎。这些 BB 弹对普通人无害，但却是国家专门开发出来针对它的特殊子弹，被打中之后就会破坏细胞，不过这种程度的伤害几秒之后就会痊愈。老师让学生们收拾好枪支弹药，新的一天课程正式开始。3年一班是一个暗杀教室，课上的所有学生都是杀手，而他们的目标是老师。他们之间诡异的关系还要从这群学生升入高3之后说起。当时一共发生了2件事，一件事月球一夜之间被炸成了新月形，第2件事炸毁月球的犯人成了他们的班主任，而且他明年准备把地球也炸了，而且他还是个头顶滑稽脸的章鱼触手怪，而且国家还要他们在1年之内杀了班主任。一班全员脑子宕机，甚至不知道该从哪里开始吐槽。触手老师的事情只有各国首脑和他们知道，所以必须要在造成全球恐慌之前将其解决。说着，乌奸掏出匕首向众人演示了一番。老师的速度非常快，普通人根本无法近身，他们根本不清楚一击毁灭月球的怪物到底藏着多少能量，所以各国首脑在以不伤害学生的前提下答应了他来当班主任的要求。他每天来上课，行踪固定，而且还有30人能和他近距离接触，说不定还真的有人能成功下手。最重要的是，杀掉他的报酬有整整100亿。一班全员倒抽一口冷气，多少亿？你再说一遍。当然，这是一项几乎不可能完成的任务，毕竟这个怪物可是在被最新型战斗机追杀时还能抽空给飞机打个蜡。政府给他们配备了充足的针对性武器弹药，1年之内如果不能成功，地球就会彻底毁灭。触手老师是他们的暗杀目标，但同样他是个非常厉害的老师。没错，虽然嘴上说着要毁灭世界，但实际却在超认真的教书，连午休时间花10分钟飞去四川吃麻婆豆腐的途中都不忘了批改试卷。但是对于他们来说，就算老师教的再好也没用。一班俗称 N 的班是跟不上这所升学高中的掉队班，每天只能在后山的废旧教室上课，被其他学生看不起，唯一的翻身机会就是干掉老师，拿到100亿，走上人生巅峰。章鱼怪走后，小蓝毛朝田被3个同学叫走商量暗杀计划，对方给他一袋子东西，让他在老师最大意的时候干掉对方。朝田被流放到一班的时候，所有的同学朋友都和他断了联系，就连之前的老师都觉得他是个废物。正想着，触手老师突然从天而降，手里还抱着海上自卫队送的飞弹，朝田心里很是失落。老师大概不会明白，成为了众人暗杀的目标，也说明他的实力得到了别人的认可，也不会明白他这种不被期待也不被认可的人心里的感受。朝田握紧了手里的袋子，说不定他真的能杀了老师，因为对方的眼里没有他。今天的作业是以乃触手视野为结尾，写一首短歌。小绿毛毛野提出了一个和作业无关的疑问，老师到现在还没做过自我介绍，他到底叫什么名字？老师说自己没有名字，让同学给他起个。不过现在最重要的是做作业。说着，老师就进入了休眠状态。为了成功暗杀老师，朝天仔细观察过对方的弱点，发现他在游刃有余的时候，脸色会变成绿色的条纹，学生回答错误就会变成紫色，回答正确会变成红色，犯困的时候就会变成浅粉色。趁着老师松懈之时，朝田以让老师检查作业为由靠近对方，再猛地挥出
匕首，这种程度的暗杀自然不会伤到老师。但是朝田的最终目的并非如此，他义无反顾地扑上前抱住老师，后排学生顺势引爆他挂在脖子上的手榴弹，瞬间压缩在手榴弹内部的300颗致命 BB 弹弹射而出，后排同学欢呼雀跃，110到手。然而他们的行为却引来了其他同学的斥责，他们居然完全无视朝田的安全，让他以自杀的方式和老师同归于尽。然而当几人检查尸体的时候，却发现这么近的距离，卷入爆炸的朝田居然毫发无伤，而原本应该成为焦炭的老师则是出现在了天花板上。说实话，朝田的突袭确实让老师猝不及防，但万幸今天是他1月1次的蜕皮日，他用蜕下的皮保护了朝田不受伤害，也让自己成功脱身。这几人罔顾同学性命暗杀他的方式彻底激怒了老师，瞬间恐怖的积压笼罩了教室，老师的脸变成了愤怒的漆黑。他以超音速在城里走了一圈之后回到了教室，手里抱着的是所有学生家里的门牌。他和政府约定绝对不会伤害学生，但是如果谁还敢用刚才那种方式来暗杀他，他就会将他们所有的亲人朋友乃至除了他们之外的所有人类毁灭。大家用了5秒钟就明白了，谁也逃不掉，唯一的办法就是杀了他。打一棍子给一甜枣，老师的脸色变回了平常的样子。虽然这种伤害自己身体的行为不提倡，但是创意很不错，尤其是朝天靠近自己时的自然可以打满分。他希望大家能进行一场笑着挺起胸膛的暗杀行动。杀个人你倒是讲究，被教训加摸头杀的朝天第一次感受到了自己是被正视的，这是个杀不死的教师。于是毛也提议老师就叫沙老师。沙老师和暗杀教室在明年3月份之前都会以这样的方式存在着，而沙老师之所以成为老师，也是受到了某位女士的嘱托。他每天都会被班会开始之前在林子里晒太阳，喝着从夏威夷买的饮料，看着纯英文报纸。山野从朝田那儿得到了小道消息，蹲在草丛埋伏一手。然而在砌满 BB 弹的棒球扔出去的瞬间，沙老师就已经出现在了他们身后，途中还顺便去器材室拿手套接了球。暗杀失败之后，山野整个人都变得无精打采。下课，沙老师飞去纽约看棒球比赛，第二天啃着椰子把洗干净的球还给了山野。山野曾是棒球社的成员，不过在进入一班之后就不能参加任何课外活动了。他的球速很慢，在棒球队的时候也是坐冷板凳的。沙老师表示自己给他个建议，于是当场对山野来了场触手 play， 吓得路过的朝田以为沙老师兽性大发，还好他只是在对山野的体能进行评估。他看出来昨天山野的投球是模仿了军大联盟的有田选手，但是山野的上肢肌肉密度明显比有田差，就算是再怎么努力也无法投出对方那样的高速球的。山野没说什么，倒是朝田先爆发了。沙老师这是在断言他们无论怎么努力都不会成功吗？然而沙老师这么说是有根据的，因为昨天他去找有田本人确认过了，对方还给了他签名。虽然力量不及，但山野的手肘和手腕的柔韧度远超有田，天赋不止一种，假以时日他定能远超对方。朝田这才明白，原来昨天沙老师跑去看球赛就是为了山野。他不明白沙老师为什么要为他们做到这种地步，明明1年后老师就会毁灭地球。沙老师只是告诉朝田，他成为老师只是在遵守和某人的约定，在地球毁灭之前，他首先是他们的老师。真诚对待学生远比任何事都重要，所以他希望这群学生也能好好享受这场暗杀。被一番开导了的山野成功振作，开始训练球路多变的棒球打法，对于暗杀老师的事情也更加积极。虽然兼备超高速和万能触手的老师根本无法被杀死，但他却用这种方式让这个全校最差的一班变得积极起来。今天又是大家齐心协力暗杀老师的一天，在靠近老师的瞬间，他们手里的凶器都变成了郁金香。不过因为擅自拔走了同学们种的花，沙老师被生气的女孩子骂了一顿，重新栽种。暗杀教室位于后山的一座旧校舍，而在旧校舍不远处则是崭新整洁的教学楼。吴坚找到校长，自请成为一班的体育老师。闷秋学园是一座升学率极高的优秀中学，对成绩要求非常高，一旦成绩太差，就会被踢到位于旧校舍的一班，被全校师生看不起。学校就是通过对极少数学生的差别对待，来促使大班学生保持紧张感和优越感，让他们拼命学习。吴坚来到旧校舍，正好沙老师因为破坏花坛，正在被学生们吊起来打。吴坚忍不住吐槽，这还能算是暗杀吗？这是光明正大的刺杀吧。然而就算是被绑住了，也没一个人能打倒他。结果因为太得意忘形，沙老师晃断了绑他的树枝，又被绳子缠住了触手，差一点因为过度装逼把自己交代了。小气的他直接宣布明天作业量加倍。不过这次暗杀倒是让学生们信心大增，看着一群中学生嘻嘻哈哈的讨论暗杀老师，吴坚的心情非常复杂。但说来也讽刺，这所学校里最活泼的学生居然是这群被抛弃的差生，不杀意满满就无法和老师交流。同时一名即将来到一班的学生也对沙老师抱着满满的杀意。